爸，这个地的话还用浇水吗？今天下雨了。浇水，种菜的时候。种菜的时候啊。嗯。中午吃点什么？吃点水饺吧。那我去买饺子皮。好。等一下，你先上楼。好，等一下肉我来剁哈。好了好了，切肉喽。看一下你包的饺子怎么样？肯定很好吃的。那我送你一袋。虫子，过来包饺子了。多包些饺子，好久没吃饺子了。你包的饺子一定很好吃。